好，第一课。第一课。早安，小公鸡，卧卧啼，叫我早早起。二，刷牙，上下刷，里外刷，不会长蛀牙。四。三。三。早餐，早餐，我吃得饱，一整天精神好。四，上学，穿制服，穿皮鞋，我要去上学。五，唱歌，你唱歌，快乐多，我唱歌，我快乐。六，拔萝卜，煮咸粥，喝了粥，真暖和。七，看书，国王穿新衣，哈哈，越看越有趣。八。说故事，老公公不怕困难，搬走一座山。